各位同学，你们好。这里是我们芒果 DB 最佳时间的第二讲，芒果 DB 的安装。我先简介一下我使用的环境。我这个主机啊，就是我这个虚拟机的 host， 是一台 Win8 的机器 ，Windows 8.1。我在这上面啊，用 VirtualBox 安装了若干个 Ubuntu 14.04 的 server 版的一些 instance。这样可以满足我将来教学中的一个集群化的一个部署。这个呢就是我的 Ubuntu， 现在在运行。其实呢，这个 Ubuntu 运行起来，这个 VirtualBox 我可以在这里直接来操作，我的这个虚拟机。但是呢，这个不是特别友好，于是呢，我使用这个软件，就是 Party。它呢可以来远程连接我的这个，在 Windows 下远程连接我的这个 Linux 虚拟机。但是呢，为了这方便这个 IP 的设置啊，我这边的这个设置了一个端口的转发，可以调整自己的这个 Network Setting。我使用这个 NAT 的模式，然后呢，我把我 Windows 机器的 RRR SCAR 映射到虚拟机，虚拟机 IP 是这个 IP。10.0.2.15。如果你们采用 NAT 方式来安装 VirtualBox 虚拟机的话，你们的机器虚拟机也会是这个 IP 的22端口，就是我等于把这个 SSH 的这个端口给转发出来，这样我在我的这个 Party 里边，我可以这样连接127.0.0.1，端口是 SCAR， 看，这就连接到了我的 Ubuntu 上面。那我们就在这个环境下安装我们的芒果 DB。那其实呢，安装芒果 DB 非常的简单，它只需要四条命令，在我们的 Ubuntu Server 下面。哪四条呢？我已经帮同学们整理好了，就是这四条。其实啊，真正的安装只有最后这一条，就是 apt-get install 芒果 db.org。前面三条干什么呢？它主要的目的就是保证我们安装的是芒果 DB 的最新版本。好，我们就依次把芒果 DB 的这个安装命令给 copy 到我们的这个 party 下面来运行。因为我是这个 sudo， 所以我第一次要输一下自己的密码。好，这就把 key 加进去了。然后呢，再把这个 source list 加进去。这等于呢，把我们芒果 DB 的这个源给加进去了。因为芒果 DB 呢，虽然我们 Ubuntu Server 也有自己的这个包，你可以装 Ubuntu 默认这个版本，但它往往不是最新版本。所以我们呢，可以装最新版本。我们要把这个 Tangent， 就是它芒果 DB 开发和维护这个公司，给在这个源给加进去。好，然后我们 update 一下，这个可能需要蛮久的时间，因为我昨天刚 update 过，所以会比较快。如果同学们自己做呢，这个、可能要花你们可能一两个小时的时间 update。好，那我们这个就进入了最后一条安装。因为我也在不同的环境下安装过芒果 DB， 到目前为止呢，基本上没发生过什么错误，它的安装还是很友好，很容易做的。好，现在芒果 DB 呢就安装好了。那我们怎么启动它呢？它默认其实已经启动好了。那我把这个命令可以给大家说一下，在 Ubuntu 下面就是 sudo service 芒果 D， 有一个 daemon 是它的守护进程，它的服务。这个 stop 它就会停下来， start 它就会启动。那服务起好了，我们怎么连它呢？我们有一个芒果 DB 自带一个文字的客户端，就叫 Mongo， 打 Mongo， 它就会
连接到我们的芒果 DB。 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使用的版本是 2.6.4， 这现在当前的最新版本了。关于芒果 DB 呢，我推荐大家安装他们的最新版本，尤其是如果你的项目刚刚开始的话，那你一定要用它的最新版本。它新版本一般会修复以前的 bug， 而且呢，也会对性能有一定的优化。当然，如果是你已经在项目中了，你也不一定急于升级啊，可以根据你现实的情况定期来升级。一般来说，都是高版本要比低版本要稳定，效率要高。另外同学们可能到官网会注意到，它还有一个版本叫芒果 DB 企业版。它企业版目前的版本是 2.4， 那我们现在这个装呢是社区版。它企业版和社区版有什么区别呢？因为企业版它呢是提供了一些安全认证。你比如说你要做项目，你要卖给一些大的公司的话，你做的这个产品呢要通过他们的一些认证。这不是说企业版要比社区版更安全，这个不是这个道理。它只不过是说有一些更规范的东西在里边，但是呢，我们一般的这个开发，就是特别是我们网站还有移动应用的开发，我们都推荐大家使用社区版，因为社区版是一个更新的，社区版已经 2.6 了。好，那我们先试一下我们的芒果 DB 啊。现在我们想用一下我们麦子学院啊，我建一个数据库吧。麦子学院 EDU， 但我们不用新建数据库，我们只要去用就可以了。use 麦子 EDU， 那它就会帮我创建一个数据库，名字叫麦子 EDU。来看它的这个信息，它就会说啊，你这个已经切换到麦子 EDU 这个 DB 了。这不是我实验建的，是我刚才打，它就帮我自动创建好的。好，更多关于你怎么往里边查数据啊、查询呢，将会在我们下一讲中讲到。那我们这里呢，就把它先做一个退出啊 ，exit， 就可以把芒果 DB 给退出出来了啊，出来了。然后呢，我会介绍一下我们这个芒果 DB 是有个配置文件的，其实你是不用去改动它，但是呢，我觉得有必要告诉大家它在哪儿，它在 etc 下面 ，etc 芒果 d.conf。config， 大家可以看一下，其实它这里边描述非常好，它这个井号后面都是它的注释，您可以根据井号后面的注释呢进行一些调整，比如说它的端口号啊，比如它的绑定的 IP 啊，然后这个 journaling 我们以后也会有交代啊，怎么来做这个分卷，大家可以看到，其实还是蛮多的配置在里边，我们以后会在芒果 DB 的管理中呢，部分介绍这些可以说的配置吧。好，这一讲就到这里，我们下一讲会来讲解芒果 DB 插入数据，你没有数据没法玩啊。然后今天的作业呢，就是希望大家都能安装一个芒果 DB， 但如果你实在没有条件啊，觉得自己可能没有电脑，或者说电脑的配置不足以安装虚拟机，或者不愿意安装 Linux， 你也可以使用Windows 或者 Mac， 因为芒果 DB 呢是可以安装这两个操作系统上都没有什么问题。同样呢，如果说你这也不想安装，你也可以使用我们这个连接http://try.mongodb.org， 这是它给你提供一个网页的 console， 你就等于可以用芒果 DB 什么官网提供的一个环境。当然这个环境比较慢，我就不给大家演示了，你打条命令呢有好久才有一个反应。好，那这节课呢就到这里。